这样第6页好了，好不好？果然在印哦，金鳌出国比赛了哦，有够长！你看，果然在印，该不会又印完又挂掉吧？该不会印完模组又挂掉吧？哦，这么大声，是印我的吗？哦，还有补充资料。哦，金鳌，原来是要这样才能印哦。哦。那我放第8页进去印好了，好不好？气矿买啊，气矿买。第8页啊，看好哦。哦，还真的可以嘞！哦，赶快听一下声音。哦，金鳌还真的可以印。哦，又在处理了，哇，又不行了。哦，有印。哦，真厉害。哦，原来这些人这么贼啊，是用这种方法在印的哦。啊，这下不是国安密账，什么账都抓到了。啊，没办法 ，IQ 超过200的，你们怎么骗得了我？对不对？你们的这些银行哦，呀，还有，太好了，俩都擦了。好，那就放第几页呢？第8页完了以后放第几页呢？哦，放第4页。第8页完了以后放第4页哦，原来是这样哦。哦，会不会太聪明？啊，被我录到，你们就完蛋了，不是吗？原来是时间前后顺序。啊，这下子被录到，我们就丢高了，看到鬼啊！哈，这样是有还没有？那么多声音是有还没有？又有哦，啊哈，又猜错了，所以不是第4页，第4页又回到第3页，啊，原来是安尼哦。那再来一次好不好？啊，重新再来一次，从4开始好不好？有吗？没有。啊，这下子就知道那个什么公司账簿上面做记号是怎么看了吧？你们这些调查局的就知道怎么看了吧？还要我教，真是的。人家我国中都没毕业。哦，行市又不一样。哦，又回到3。回到3的话 ，up 就是6，3就6就对了哈，那放6好了，好不好？好吧，试试看，好不好？
哦，又有了，又有了，又有了，果然6就是3哦。哦，金捞金捞，有没有看？有没有学会？讲你们听不懂，只要做给你们看哦。人家是怎么在偷钱的，看懂没有？哦，啊，这若是乐透哦，啊，唔就赚冒死啊！哦，你嘛帮嘛，即马想要安那，好不好？这个被兆丰金控买走啊！之前不是那个董事长郑生慈啊，不是什么空穴来风，什么联合报啊，马上就绕跑，干嘛绕跑？我就是知道我在收证，要东方赤发了。那这个什么吕副董哦，这笨蛋哦，进来不是当戴罪羔羊哦。不过你好像看起来也不是什么太好的事情，看起来好像也是一起的啦，就狐群狗党的。哦，那这样看起来，张荣发、许文龙好像都有点状况哦，因为不是都跟那个什么郑生慈不是都很熟？哦，那些安内哦。他中心票券那一栋楼现在不是变兆丰星空，就在那个什么忠孝东路上的白色那一栋大栋的。而以前宋楚瑜就是那个票，啊，现在不是变成谢长廷也就同样是票嘛，对不对？送7粒嘞，送你7粒脑瘤啦，送7粒，送你凄惨了，厉鬼啦，装神弄鬼在骗人。莫名其妙的，8好你死哦！还有，哎呀，这如果印头奖彩票，不是哇好嘞！哦，终于印完了，第9页呢，出来是第9页啊，终于印完了。哦，满满的全部都有，就第4页没有哦。哦，金劳。它不就内账？你看这更正这个内账不就被找到了？更正又内账，又更正，不就2台主机？实在是你们看都看不懂。你看又更正又字行转，台湾中小企你们真的是很离谱，自己把那个改成27个小时，然后被抓到自己要改回去，这下中招了吧？